今天过来维修2台空调，一个美博的，一个美的的。用户这是个菜店，说制冷效果不好，让过来看看什么问题。过来以后发现一个什么情况呢？用户的菜店旁边就有一个修家电的，门口还摆了空调、冰箱清洗。我就纳闷了，既然是邻居，为什么不找他修呢？找我修呢？刚才大体看了一下，空调制冷效果不好，内机太脏了，蔬菜店用从来没清洗过，风都吹不出来。一会儿给它清洗一下，应该就能解决了。这空调看的也是挺新的，应该用了没几年。其实很多情况都是这样，旁边有修家电的，但是不用，也不买他的空调，我也遇到过。因为我的店旁边也有邻居不用我修的，不知道怎么回事。这个活是朋友介绍的，第一次过来给他修啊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遇到这种情况的啊？邻居不找你修家电呢，兔子不吃窝边草。这个空调以前修过，线重新接的。这个地方有个大洞，很明显老鼠啃的。老鼠跑这上面来了，我操，咬折了。用户说了，昨天找人过来修这个空调了，然后给他加的氟，加完以后效果还不理想。现在我测压了，现在室内温度啊，16、17度左右啊，设定到最低了，压力还4个多压，氟肯定加多了。其实这个空调不缺氟，室内机就太脏了，不缺氟，光加氟解决不了问题呀，风都吹不出来，是不是？这压力加这么老高。现在这个温度3个半足够了，室外温度20、12度，室内的话16、17度，这个压力室外温度得达到接近30度，27、8度的时候，室内温度25度，4个压正合适。现在明显多，压缩机的声音发闷，给它放一点。空调安了没几年，喇叭口都没问题，不会缺氟的。加氟之前先把问题解决了，然后再加氟，是不是？问题没解决再加氟白搭。现在空调转了10几分钟，完全没问题。屋里边特别凉，用户也很满意，明显试出来凉度不一样。内机开始排水了。由于以前过滤网比较脏，所以外机转一会儿就停，转一会儿就停。只是空调附近的温度凉，现在清洗完以后就没问题了，整个环境特别凉了，机器也不那么快停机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